近有只章鱼上了头条新闻，它的表现引起极大争议，没有人能证明那是不是骗局。这个古怪家伙一使用魔法就会摇身变成幻象大师，然后在一眨眼之间消失无踪，他就是拟态章鱼。伦敦自然历史博物馆是我童年的第二个家，我在这里爱上多样又古怪的动物世界，它们是我们的邻居。动物学是个无底洞，庞大的7000万种样本，还有300位专家随时可以帮我深入了解地球上的怪兽朋友。我寻找这种奇特动物的起点是蓝碧海峡，它位在印尼的苏拉威西岛。我们大老远来找一种章鱼，不是一般的章鱼，而是会模仿的章鱼。据说这种头足类会模仿一同分享环境的其他动物，如果真是这样，那它可是破天荒第一个案例。大家都想看它的表演，显然找他们的最佳地点在苏拉威西这里。白昼时间长，温暖的浅海，这些加在一起形成全世界生物最多样化的海洋栖息地。我们还没有出发，旅程就已经开始了。我们还没有上船前往潜水地点，在这个潜水圣地的码头，这里的物种非常丰富，这里充满了生机。更重要的是，这里有动物，跟我们的章鱼故事有很大的关系。目前这种章鱼造成了大轰动，潜水者从世界各地来到这里，潜到海峡底部寻找邂逅的机会。我从码头下水时，马上就明白蓝碧海峡为什么被视为潜水圣地，因为多彩多姿的海洋生物一起迎接我。想到潜水者脚下有这么多生命，让人觉得惊讶万分。离开码头登上潜水船就能看到，这里有一条狮子鱼，它是游客的成员。我希望你们先记住这种动物身上的颜色，它有对比强烈的橘色和红色深色环纹，延伸到整个身体和鱼鳍上，这个称为警戒色。这是在警告比较大的鱼，那些通常可以一口吞下它的鱼，警告它身上有毒刺，尤其背部中央一排背鳍上的刺。老实告诉你，我超级喜欢狮子鱼，看看它们的鳍像布条一样在水流里飘摇。我们会看到拟态章鱼使用鲜艳色彩的把戏，得先找到它。拟态章鱼特别的是，它不只是有这套把戏，它好像在各种状况下都能伪装。在自然历史博物馆，约翰艾伯要说明章鱼为什么能成为伪装大师。这是章鱼标本，它是头足动物。头足动物主要分为三大类，一种是章鱼，一种是鱿鱼，还有一种是乌贼。它们叫做头足动物，是因为它们的头部连接脚的前端，因此学名是赛斯，意思是头；帕德，意思是脚。头足动物有主要的身体结构，虽然有各种不同的变化，但大致上非常相似。它们的外套膜在这后面，身体的主要器官都在这个里面。它的头部在这中间，还有眼睛在这里，这里是出水管，行动的器官。这里可以看到它的嘴部，还有它的喙。头足动物都很擅长模仿，主要有两个理由，一个是它们皮下有一层结缔组织连接皮肤跟肌肉，因此可以完全改变皮肤的形状，帮助它们模仿环境。它们的皮肤里还有色素体，也就是色素细胞，只要伸展或压缩这些色素细胞，就可以改变非常小范围内的颜色，可以变出图案，
或者是完全改变颜色。拟态章鱼是高度进化的软体动物，它可以伪装跟海底融为一体，可以在瞬间改变颜色吓跑掠食者，要是被困住了，它还可以改变形状，伪装成蝶。我看起来真的好像在度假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来这里是为了一个很严肃的理由。你看，我站在这里，我站在苏拉威西岛的土地码头上，那边是苏拉威西，在那边的是蓝碧岛。这个地方在潜水界里以低能见度潜水训练闻名世界，这听起来好像很炫。你一定以为我们到了热带，要在珊瑚礁附近潜水看多彩多姿的鱼类，但是那些东西你们都看过了，对吧？我为什么会对低能见度潜水特别有兴趣？全都是因为这里的动物，住在这里的动物，这里荒凉，缺乏遮蔽，他们为了生存下去，必须在某方面高度特化才行。我现在很期待下水跟拟态章鱼面对面，还要调查那些不可思议的传说，说他们能够模仿环境周遭的其他动物。当然，我们还要在途中看一些其他动物，还有一些其他怪兽。这里水域里充满了掠食跟被吃的动物，完全不像水面上清脆热带雨林的景象。在这下面一片荒凉，只有黑色的火山沙，没有地方可以躲藏。连最小的植物都是受欢迎的避风港，庇护潜在的鱼饲料，例如这条小香豚。海床上只要有任何东西，很快就被海洋动物侵占，把它变成小城市。我们在这里看到警告色，又叫做警戒色的例子。这些色彩华丽的裸鳃类和黄唇青斑海蛇都在大笑，不要吃我，我的色彩鲜艳而且可能有毒。如果你没有这些厉害本事，而掠食者想把你当午餐，最好的办法就是躲起来。我们跳进蓝碧海峡，把自己弄湿之前，我们必须先了解一些基本原理。许多野生动物是怎么控制色彩和形状的？现在想到伪装这个字，想一种会伪装的动物，你很可能会想到一个经典，那就是肉食性螳螂。虽然螳螂本身是很有效率的掠食者，但是它没有任何毒素，不会咬，也没有蜇针，所以它其实是食物，周围有很多其他动物都会吃它，尤其是鸟类。同时它还需要抓猎物，所以如果它伪装起来静止不动，既可以对付掠食者，同时也可以让猎物看不到它，因此可说是伏击型掠食者。昆虫学家史都华·海恩说明更多更厉害昆虫伪装的例子。昆虫利用伪装的方式各有巧妙不同，典型的伪装是跟背景融为一体，难以辨别，所以有很多昆虫啊跟甲虫特别喜欢躲在树上，例如这些甲虫很像树枝，喜欢躲在树上。这一组昆虫住在热带中美洲的树冠层上，有人认为它们显现的鲜艳色彩并不是好伪装，但是它们躲在树冠层的树叶里，反射出来的色彩跟树叶相配齐了，它们可以反射树叶的颜色，跟周遭枯死的树叶或者是绿叶很相配。有些昆虫啊，把这种本事发挥到极端，像是度过各异一样。像这种金龟子，就是最好的例子。这个家伙很了不起，但是真正令人兴奋的是，在那边的水面下，因为那里也是用同样的原则，但是那里的例子更壮观。为了拍到拟态章鱼最棒的镜头，我要跟一组了解这里水性的水中摄影师一起工作。这位是罗杰、杰生，还有赛门。好极了，我不用担心了。
一旦到海上，就可以看到这里的居民多么依赖渔业。从船员众多的大船，到男孩驾驶的小船，头戴木质潜水镜，手拿鱼叉。这是一片辽阔海域，而我们的目标又很会躲藏，所以我要借重当地人的知识，请水底导游来帮忙。最近有人看到拟态章鱼，所以我们前往那边也是很合理的。你们听到撕裂的声音，不是潜水衣的声音，也不是人造橡胶的声音，而是我的体毛。我的毛皮受到损伤，我的毛皮，我的皮肤，希望我死了以后有人剥下我的皮当地毯放在壁炉前。终于到了下水的时候，要进入一个我们所知甚少的世界，跟我们的环境大不相同的地方。我一边看潜水电脑，一边潜进海峡的浑浊海水里寻找拟态章鱼。上有一大块古老的人造垃圾，一艘很大的沉船外壳，但是这个大罐头最特别的是，我在里面看到一些东西，它们叫做巴氏海马。巴氏海马是什么？其实它们很像普通海马，只是小很多，而且身上有鳞。他们住在海扇里，让杰森找他们吧。找到了，里面有一只，就在荧幕的正中央。哇、哦，他跑掉了，他跟丢了。杰森，高一点。不行。找到了，看到那个小东西了没？啊？我自己也跟丢了，到哪里去了？那边有两只，他们是非常非常迷你的海马。他们的伪装非常高超，一直到最近才被人发现。一位研究海扇的科学家发现他们，在他把海扇拿出水面处理的时候，这种小不点海马掉了出来。这些小家伙很漂亮吧？他们一辈子在这些海扇里爬来爬去，用能捉握东西的尾巴把自己固定住，是飘过身边的微小浮游生物。我想沉船的一点好处是为很多不同动物提供了住所和庇护，它可算是人工礁岩。沉船很快就被生物覆盖住，从软珊瑚、海扇到海绵，什么都有。跟巴氏海马一样，拟态章鱼也是最近发现的物种。它在1998年一系成名，头足动物专家马克诺曼在这里发现它们，出版了一篇科学论文，形容拟态章鱼的行为。他的观察让海洋生物界和潜水界掀起一阵研究热，大家都很想看到拟态章鱼，然后自己下定论。我第一次看到这种动物是一条大吻海竹鱼，很像是身体被拉直的海马。这里有两条巨吻剃刀鱼，如果我拿着这段水草放在它们旁边，你们就会看到这种鱼的伪装好到什么程度了。你们自己说，这是不是很完美？他们替我找到这个东西，这个在我看来是最顶级也最先进的伪装。